今天天气特别晴朗，我和老公一起去逛一逛安国站的北村韩屋春，然后呢，我们打算再去品尝一下首尔3大闻名的参鸡汤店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挺好 TV 的王老师。今天呢，我来到了首尔3号线地铁站的安国站。你看，这就是地铁3号线安国站的内部环境。我们从地铁3号线2号出口出来，就是北村韩屋春啦。好，大家跟我一起出发吧。在地铁站附近呢，就找到了一家韩服店，颜色也很全，款式也很多。最终呢，我选择了一套淡黄色的韩服。其实我头发呢不是很长，店员一直细心的为我在编头发，哈哈，现在就是我穿好韩服的样子了。我们从韩服店出来以后，大约走了3-4分钟，就到了第一个景点，那就是我推荐大家一定要去尝试的韩屋风格咖啡店。我从咖啡店出来以后，在路边发现了一条矮墙，然后我前行了大约几分钟以后呢，就到了北村文化中心。其实韩屋，大家会想知道这个韩屋到底是什么样的人住的房子呢？春韩屋呢，就是离景福宫其实是非常的近，就是国家朝廷的高官大臣。而这个高官大臣呢分2种，一个是武官，一个是文官，所以武官和文官统称为2班。房屋里面真的是很漂亮，这里真的是100年建筑，到处都可以体验到这个历史的气息。出来都是会是搭的这个钢北屋文化中心呢是免费的景点，所以大家一定不要错过这里。北村韩屋中心我进去游览了一番呢，我觉得真是蛮大的。北村文化中心出来以后呢，我又发现另一个景点贵洞裴莲故居，这里是东洋画家裴莲先生曾经住过的地方。发现这里有可以亲自体验书法的地方，这样的机会怎么可以错过呢？然后写完书法以后呢，就在旁边的座位有小制作，看一看诗词书签就做好了。做的诗词便签，感觉油印好像不是很多，不过我玩的还是比较开心。今天天气真的是非常的好，我们在路上一直步行，一直参观，感觉到真是口渴难耐。那正好我们在路边发现了有个小吃部，价格很便宜，种类也很多。我们选择了一份韩式拔丝地瓜和韩式米酒。天气真是太热了，我喝一口冰冰的米酒来解解渴吧。哇，真的是好凉爽。冰冰的米酒配上甜甜的韩式拔丝地瓜，真的是很不错。我们喝完了米酒以后呢，我们继续前行，在北村韩屋游览呢，被这个韩屋的美景陶醉。然后我就问老公，我说在这里居住的人是不是好幸福啊？我觉得这里真是太美了，像画一样美。看我们来北村韩屋来观光的时候呢，在这种小巷子里呢，就有各种各样的工艺体验馆。这里呢，你看做的是什么？看是做的是手帕。北村韩屋呢，我们转了一大圈，那我们现在往回走，要去把韩服退掉，然后我们要去非常有名的参鸡汤店去吃参鸡汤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挺好 TV 的王老师，今天跟我一起来品尝一下参鸡汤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挺好 TV 的王老师，今天给大家介绍韩国传统料理参鸡汤。这家店呢，真的是只有韩国人知道的有名的美食店。
所以刚才呢，我们从北坞韩村真的是绕了一大圈走，来到这里来品尝参鸡汤。哇，我现在感觉我是筋疲力尽啊，我要热死了。我们点了2份参鸡汤，一份是乌鸡参鸡汤，一份是普通的参鸡汤。我们来品尝一下吧。人参酒，在这个韩国这个传统的参鸡汤店里吃这个料理的时候呢，他会赠送呢1杯人参酒。那我和老公呢就先干1杯，然后就开始开吃，干杯，干杯。人参味儿很浓。看一看啊，看看这个鸡的肚子里呢，哇，是营养饭，里面呢有人参，有红枣，有栗子。来看看这份普通的参鸡汤，哇，2份这个菜单的差异里边都是一样的食材。안에는 속을 다 똑같고 닭이 들린 거예요. 여기다 다리 먹겠습니다. 我先吃乌鸡。오빠도 하나 먹어. 다리 하나. 오빠도 다리 하나. 여기다. 맛있게 드세요. 你看它这个鸡呢炖的，就是非常的嫩。然后我只要是拿筷子一煎它的话，它就会掉下来。韩国料理注重的是这个食材的原味，注重这个食材的新鲜度。这个汤里什么也没有放，所以我们吃的时候要蘸这个咸盐汁，蘸一下盐。哇，简直就是入口即化。看一下啊，我蘸一点咸盐。진짜 맛있어요。哇，感觉刚才辛辛苦苦走了这么长时间的路，真是没有白来。我刚才心里呢还有一点埋怨我老公，哎呀，你看那个北村旁边就有参鸡店，而且是米其林参鸡店，我们不如去那家吃了，离地铁站又近。老公说，哎呀，不要了，这家特别有名。我们真是好不容易来北村，但是呢，来到这里吃第一口我就觉得，不虚此行，真的是刚才累呢也值得了，真的是入口即化。너무 맛있다. 나는 어깨다 먹어봤거든. 우리 집 옆에 있는 거? 여기는 더 맛있어. 거기도 맛있지만 여기 더 맛있어.而且呢，一点杂味也没有。哇，真是好吃！这次呢，我来品尝一下一般的参鸡汤。哇，这个肉太软了，都已经掉下来了，离开骨头。这家店呢是完全的又软又嫩，看一下。鸡汤韩国人是什么时候吃呢？韩国人是入伏的时候，夏天吃参鸡汤。韩国人觉得是以热制热。这个汤汁，看看这个汤汁非常非常的浓，一滴也不剩，我都要给它喝光。
看到我都饿了，我的肚子要爆炸了，吃的太饱了。人参酒一杯也全干了。今天挺好TV的맛집 소개 여기까지입니다. 大家满意吗？ 오늘의 영상 여기까지입니다. 안녕.